欢迎来到轻声慢读。今天我们来讲一本关于心理学和哲学的书，这就是大名鼎鼎的《被讨厌的勇气》。副标题是自我启发之父阿德勒的哲学课。本书通过青年与哲人对话的形式，深入探讨个体心理学的核心概念，揭示个人不幸的根源以及人际关系中的烦恼。不少人说这本书是心灵鸡汤，也有人说它是治病良药。在我看来，心理问题是当今社会普遍存在的现象，人们常常内耗，可能抑郁、焦虑、狂躁或拖延，这些都是人生路上的绊脚石。这本书主要告诉我们如何思考，如何摆脱思想上的枷锁，从而获得做事的勇气。先来介绍全球著名的三大心理学巨头，一个是弗洛伊德，一个是荣格，另一个就是本书要重点介绍的阿德勒。我们所熟知的《人性的弱点》这本书，他也借鉴了阿德勒的思想。卡内基曾高度评价他是伟大的心理学家。史蒂芬·科维写的《高效能人士的7个习惯》也与阿德勒的思想相近。阿德勒的心理学不是死板的学问，而是要理解人性的真理与目标，观点具有前瞻性。青年向哲学家提出的第一个问题是，大家都期待改变，但现实往往无法改变。比如，一个人想走出家门，去看看外面的世界，但一走出房间就会心悸、手抖，感到极不舒服。这可能与他的过往经历有关。哲人告诉他，世人常以为一切结果都有原因，但如果一味只关注过去的原因，企图靠原因来解释事物，就会陷入决定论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的现在和未来似乎都由过去决定，甚至无法更改。那么，大家可能会问，难道不是吗？这其实是阿德勒心理学的立场。他关注的不是过去的原因，而是现在的目的。比如那个走不出家门的人，他先有了不出去的目的，随后才为了达到这个目的，而制造出不安与恐惧等情绪。阿德勒把这叫做目的论，这让青年人感到困惑。哲人继续举例，假设你因为感冒发烧去看医生，如果医生只讲原因，说昨天出门穿得太少，所以冻到了，你不会满意。现在的事实已经存在，过去是如何导致的，其实并不重要。同理，精神科医生若只告诉你你现在之所以痛苦，是因为过去的事，并安慰你错不在你身上，这样的原因论解释也难以让人满意。说白了，阿德勒的心理学明确否定心理创伤的说法，这一点具有划时代的意义。弗洛伊德的心理创伤学说认为，过去的伤害是引发当前不幸的主因。当把人生看作一幕大型戏剧时，因果关系会给人强烈的震撼，也让许多人相信它。但阿德勒认为，人的经历并不是成功或失败的根源，我们并非因为心理创伤而痛苦。事实上，我们会从经历中发现符合自己目的的因素。决定我们自身的，不是过去的经历，而是我们赋予经历的意义。也就是说，怎么看待，就会是怎样。我来解释一下，同样的痛苦经历，如果你认为它是痛苦的，它就会成为痛苦；如果你把它看作磨练，它就可能成为一种成长。这就是赋予意义的不同，导致结果的不同。不愿出门的人，并不是因为儿时经历让他厌恶世俗，而是他通过这种方式来获取更多父母的照顾。这个理由可能难以接受，但我们继续往后看。青年继续提问，愤怒是怎么来的？比如，服务员把咖啡洒在自己身上，于是大发雷霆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是原因导致的愤怒，还是目的导致的愤怒？哲人回答，你之所以大发雷霆，是因为愤怒支配了你。日常性格温和的人，在某些时刻却无法抑制怒火。如果你此时握着一把刀，一时冲动地去刺向对方，显然就不是被怒气支配那么简单了。因此，你并非被怒气所左右，而是为了达到大发雷霆这个目的而制造出愤怒的情绪。这个观点再次颠覆了年轻人的认知。哲人指出，你想通过大发雷霆来震慑对方，让对方认真听你的话，因此捏造了愤怒的情感。你以为自己是因为生气而发脾气，其实并非如此。你要知道，即便不大声呵斥，
服务员也会道歉、擦拭并为你处理，但你还是大声呵斥，因为你觉得讲理太麻烦，不如用愤怒的方式让对方尽快屈服，以达到虚张声势的目的。哲人继续解释，愤怒往往只是瞬间的情感，比如母亲和女儿吵架，接到一个电话后，母亲立刻变得温和有礼，接完电话又再度愤怒，母女俩的争执继续。这种情形在日常生活中很常见，愤怒因此成为一种可以随时收放的手段。若你不想被对方控制，就要学会收回愤怒，但之所以不愿收回，是因为你想借愤怒来震慑对方。年轻人难以接受这个观点，觉得哲人是在否定人类的感情，认为情感只是一种达成目的的工具。其实，哲人并非否定情感，而是强调人并非被情感支配，而是通过对现状的意义赋予来行动。即使时光机回到过去，也不可能让时针倒转。如果你信奉原因论，那么你将永远被情感束缚，难以获得幸福。这句话让青年人认同，确实很难从过去的痛苦中走出，生活往往难以改变，容易变得悲观。那么该怎么办呢？哲人的回答是，可以考虑人的潜能。若人确实能够改变，那么基于原因论的价值观就不再成立，目的论自然就成立。为什么？因为有些人可以非常开朗，能与周围人和睦相处，而性格内向的人却似乎有社交障碍。这种现实很常见。要找到改变的答案，得先来了解阿德勒的心理学。当年阿德勒在咖啡馆里不断与人交谈，启发他们，从而带动他们的改变。那我们为什么不能像他那样呢？有人说是秉性不同，因此再努力也难以改变。但哲人反问，你为什么要变成别人？你追求幸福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青年回答，因为别人过得比我幸福，我也想要那份幸福，于是想变成别人。哲人分析，你想要幸福，说明你现在并不幸福。只有当你不再渴望成为别人，真正接纳自己，对当下的生活状态满意时，才能算真正的改变。不过，如何改变？哲人再次引用阿德勒，重要的不是被给予什么，而是如何利用被给予的东西。过去你无法改变的原因，往往在于你对被给予的东西的错误关注。应把注意力放在如何利用这些东西上。年轻人询问，有些人天生就是罗马，有些人出生在罗马，这个世界并不公平，现实该如何打破？哲人解释，无视现实的人，往往是现在的你。你现在感到不幸福，往往是因为你自己选择了不幸，而不是因为生来就不幸。人生在某个阶段选择了不幸，并不是因为你生在不幸的环境中，而是因为你将不幸视为对自己有利的善。青年彻底迷惑，不知道这是不是歪理。哲人解释，将看待世界和看待自己赋予意义的方式汇集起来，就是一个人的生活方式。广义上，它包含世界观和人生观。世界观是可以改变的，阿德勒心理学也认为生活方式是自己主动选择的结果。青年仍不明白，为什么要选择不幸，为什么会选择不幸福的生活方式。哲人继续说，你无法选择出身、出生国家、时代、父母，这些都不是你能选择的。但现在的你了解了自己的生活方式后，接下来的一切都由你自己负责。你可以重新选择自己的生活方式。之所以还没改变，是因为你还不想改变，认为现在的生活方式更好。年轻人越听越糊涂，反复强调自己确实想改变，并下了决心。但哲人说，你内心深处仍然认为保持现状更轻松，选择新路会带来更多痛苦和焦虑，甚至可能让人更不幸福。因此，你害怕承担代价，于是只能抱怨而不真正行动。此时青年渐渐明白，哲人的意思是，他的潜意识里缺乏改变的勇气，不愿面对改变带来的不确定性。这就是阿德勒心理学的深层含义，也被称为勇气心理学。你之所以不幸福，并非来自过去或环境，也不是因为能力不足，而是缺乏获得幸福的勇气。接着，青年请教，那么应该如何改变生活方式？
哲人说，首先要摒弃现有的生活方式，并对此下定决心。比如你们常说，如果怎么样，我就会幸福，这样的设想本身就是你不愿改变的借口。哲人举例，有个朋友梦想成为小说家，但总说工作太忙，没时间，因此从未参加比赛，也没写过作品。真的是没时间吗？并非如此，他没有行动，反而给自己保留了一种可能性。也就是说，只要去做，就能做到。现在没做到，是因为你没动手，而不是你不行。现实中，我们常见这样的人，天天吹牛，却什么也没干成。被质问时说自己没做，一旦真的去做，别人又说他不如人。没有行动就保留可能性，行动了，梦想也可能破灭。为了不行动，他们会找各种借口，比如减不下来肥，是因为工作太忙，怕影响健康，或者自己天生易胖，读不下去书，是因为要拼工作，要加班，要照顾孩子。总之就是没有读书，没有行动，但一直保留希望。我很认同这种观点。很多时候，没改变其实是因为不够痛苦，改变的力量不够强。战国时期的纵横家苏秦曾说，若有洛阳二顷田，安能配六国相印？意思是，除非被逼到走投无路，谁也不愿意改变。因此，很多人混得还不错，并非天赋异禀，而是在走投无路时才去改变。因此，迷茫的人不必过于焦虑。这个世界其实很公平，有的人早早吃苦，有的人晚些吃苦，上一代人吃尽苦头，下一代就可能享福，而有的家庭长期安逸，这一代就要承受更多苦难。哲人继续解释，阿德勒的目的论说，无论过去发生过什么，都不会决定今后的人生。活在此时此刻的你，才决定你的人生。这与我们倡导的活在当下不谋而合。过去的错误可以改正，从今天开始，别再让未来承受拖累。至此，关于改变的话题，青年终于有了理解。接下来是第二个问题，一切烦恼都来自于人际关系。青年再次请教，他说自己很讨厌自己，总只看到缺点，找不到优点。这该如何解释？哲人解释，之所以只看到缺点，是因为你已经下定了不喜欢自己的决心。为了达到不喜欢自己的目的，你才会只看缺点，不看优点。人们常说自己缺乏自信，对一切都持悲观态度，固执，不在乎他人的看法，对自己的外貌和身材也不满意。哲人举例，有个女孩暗恋一个男生，但有脸红恐惧症，不敢表白，因此很痛苦。其实真正的问题并非脸红恐惧症本身，而是害怕被拒绝，仅此而已。哲人直接告诉他，不要去治疗脸红恐惧症，因为你可能还需要这个疾病，否则在被拒绝后就会更难堪。现实生活中，这种现象很常见。我们常把问题归因于经济、政策、股市等，但真正解决投资或找工作时，这些借口往往并不起作用。因此，这些所谓的借口只是遮羞布。也就是说，我混得这么惨，不是我的问题，而是客观原因。哲人说，我们能做的是先接受现在的自己，不论结果如何，给自己树立向前迈进的勇气。这在阿德勒心理学里称为鼓励。比如那个女孩，后来她喜欢的那个男生先向她表白，结果对方不再来找她，也就不需要再治疗什么脸红恐惧症了。同样的，针对不喜欢自己的问题，为什么总是盯着自己的缺点？其实是担心被否定，怕被忽视，害怕心理创伤，因此希望自己变得完美。若不完美，就尽量不与人交往，避免接触。青年被点醒，确实是害怕被否定，因此把自卑当借口来减少对外接触。那么，如何消除这个烦恼？为何说一切烦恼都是人际关系的烦恼？如果一个人存在于宇宙中，烦恼就会消失。这是阿德勒关于人际关系及烦恼的一种极端表达。青年不认同，认为许多烦恼确实独立于人际关系。但哲人说，所谓的内部烦恼并不存在，你之所以惧怕人际关系，因此讨厌自己，实是在通过自我厌恶来回避人际关系。
你是否曾经历自卑？青年肯定自己极度自卑，总觉得别人生活多姿多彩，不知道自己该做什么，甚至会感到嫉妒与焦虑。对于学历、职业、收入，甚至容貌，他都有强烈的自卑感。哲人说，自卑感是阿德勒创造的概念，指的是一种自己没有价值感的感觉。极度自卑的人会觉得自己一无是处。以身高为例，他只有1.55米。据说阿德勒也不高。若把身高当成决定命运的因素，人生也许会完全不同。但朋友问他，长得再高又怎样？这句话让哲人顿悟，身高与职业、生活并无直接关系，因此不应因身高而自卑。因此，1.55米在客观上确实偏矮，也确实在世俗眼光中处于劣势，但关键在于我们如何看待身高，给予它什么样的意义。换句话说，不与他人比较身高，就不会产生自卑。自卑感并非来自客观事实，而来自主观解释。哲人继续解释，价值必须建立在社会意义之上，这也是人际关系的体现。自卑感是普遍存在的，不是只有成功的人才会有。人都希望进步，追求更高的欲望，因此在某些方面会感到自卑。比如乔丹是篮球之神，但他也可能因为想尝试棒球而在棒球场上感到自卑。只是因为他不想要棒球，所以没有自卑感。因此，自卑感是一种追求卓越的动力，健康且是走向成功和成长的催化剂。不应该消极地看待它，否定它的作用。接着，区分自卑感与自卑情结。自卑感本身并非坏事，反而能促进努力与进步。对于学历自卑，可以通过努力来弥补。而自卑情结则不同，他把自卑感当成借口，例如说学历低就放弃尝试，或者觉得自己脑子笨就不去学习。这等于用因果关系把无关的事解释成因果，造成巨大的精神内耗，无法走出过去的创伤。阿德勒用外部因果来解释，把本无因果关系的事情说成似乎有重大因果关系的说法。比如有人说，因为幼年父母离婚，导致自己现在无法结婚。按弗洛伊德的原因论，这是创伤所致，但从阿德勒的目的论来看，这种说法毫无依据。若抱着外部因果论，最终要表达的不是不能，而是不想。简单的说，就是害怕向前迈进，或不愿真正努力，不愿为改变自我而牺牲现在的一切，例如玩乐、休闲、自由等。也就是说，他并不想为了改变而放弃眼前的东西。年轻人被说服，但也并不完全认同。哲人继续解释，苦于强烈自卑感，却没有勇气成长和改变，走出舒适区，即便如此，又难以忍受，因为原因导致了结果，于是有人通过制造虚假的优越感来补偿，如虚报履历、追逐名牌、炫耀豪车等。所谓的炫耀，不过是自卑的外在表现。我也曾说过，越缺少什么，就越想炫耀什么。哲人举例，身边常有吹嘘自己往昔的人，整天谈论自己曾经多么厉害，然而工作往往并无显著成就。这类人往往追求虚荣，显得可怜又可笑。因此，自大与自负其实是自卑的表现。越是成功的人，越应该谦和。那些经常以往事炫耀自己的人，往往缺乏自信。此外，还有一种人，常夸耀自己曾经多么不幸，对方则以为自己理解不幸的痛苦，但其实这是一种自我伤害式的炫耀。青年理解不了，但哲人指出，若你长期以自己的不幸为武器，你就会永远需要不幸，无法走出困境。关于追求优越性，哲人解释，所谓追求优越性，常被理解为与他人竞争以取得胜利。但阿德勒强调，追求优越性更像是自我进化，而不是与他人比较。也就是说，和自己比，减少对他人的比较。健康的自卑感应当是超越现在的自己，成为理想的自己，而不是去和他人较量。每个人都不同，应积极看待自己与别人的差异，尽量以平等对待他人，不因地位高低而谄媚，也不因地位低而鄙视，不过度以打败他人为目的，而是摆脱竞争思维，努力提升自己，
使自己比以往更优秀。之所以谈到这里，是因为哲人要阐述一个观点：若在人际关系中存在竞争，那么人就不可能摆脱人际关系带来的烦恼，也就不可能摆脱不幸。因为有竞争就会有胜负，你总是在与他人比较，总会产生胜负欲。例如，邻居换了一辆车，你就想买更贵的；同事的孩子考到前10名，你也要让自己的孩子进前5名。这种胜负欲一旦产生，便无休无止。于是你要攀比着和老王、老张、老李比下去。即使你成为首富，也可能仍觉得不如世界首富，拥有再多财富，最终还是担心自己是否幸福。幸福等于能力与欲望之比，一旦欲望膨胀到无穷大，无论能力有多强，幸福都难以降临。甚至你看似没有失败，却常常处于焦虑之中。考试排名、绩效考核等情境，很多人都有深刻体会。哲人接着说，我们总是想和别人竞争，但别人真的那么在意你吗？有些人出门前总整理头发，祖母却说，真正关心你的人可能只有你自己。从此，他就活得轻松了。青年也在反思，太在意别人的看法，会让人活在别人的世界里。真正强大的人，内心并不在意别人的观点。很多人小时候都被父母比较，导致自信不足，觉得自己比不过别人。从小到大，到成年，甚至到晚年，攀比成为家庭聚会和朋友聚会的唯一通用话题，其实很大程度上是竞争者思维。人们因此感到不幸福，或认为与人比较是常态。年轻人又问，如果对别人不满是在捏造感情，那么对社会不满又该如何解释？哲人说，对人不满是私愤，对社会不满是公愤，但两者并非同一类型。私愤容易冷却，公愤可能长期持续。私愤只是让对方尽快屈服的工具。年轻人直言，如果当面骂你，你会生气吗？哲人回答，不生气。如果被当面辱骂，我会第一时间思考对方的目的，看看他是不是在通过权力之争来达成目的。他解释，孩子有时通过恶作剧来折腾大人，往往只是为了吸引注意力。他们在大人真正发火之前就停止恶作剧，否则惹毛大人就会有好果子吃。在争论中，如果对方开始人身攻击，目的是挑衅你，让你屈服。若你回击，往往正中对方的下怀，落入权力之争的陷阱。因此，在面对挑衅时，最好的策略是冷处理，不回应。年轻人问，难道不应该回怼吗？如果不骂对方，岂不是软弱？哲人说，即使你回怼赢了，对方也会立刻寻找别的方式报复。比如父母教育孩子时，孩子若不搭理，就会通过不吃饭、不出门，把房间搞乱，考试考砸来报复父母。因此，在关系中一旦进入报复阶段，矛盾就难以调和。所以，面对挑衅，最好冷处理，不要回应。年轻人仍不理解，难道一味忍让就行吗？哲人说，也不是。忍耐并非放任，而是避免落入权力之争的思维。正确的做法是不对对方的行为做出回应，学习不用怒气来交流。怒气只是手段，不是必须使用。我们并非不能发怒，也不是不能回怼，而是没有必要这么做。易怒的人并非天性急躁，而是不懂得用发怒以外的工具来交流。关于权力之争，要注意，无论你多么正确，也不要以此为理由去责难对方，否则就会陷入人际关系的圈套。请期待明天的后续讲解。